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4月22号礼拜三的午安您好，台视新闻头条讯息带您来关心到海军磐石舰官兵的确诊风波，立法院在今天也邀请了国防部来进行了专案报告，由国防部长严德发、海军副司令梅家树以及疾管署署长周志浩来代表出席，更和被调职的敦睦舰队支队长陈道辉透过了电话质询。过程当中，支队长强调他自己是用生命来保证，绝对没有隐瞒疫情，是相信医官的专业判断，认为官兵的状况都是感冒，症状轻微才没有通报发烧。讲到激动处，他不断地向社会大众以及官兵家属道歉，还说自己隔离接受5天，这5天当中自责到完全睡不着。我觉得非常的抱歉，这是我穿上白军服30年来最痛苦的时刻，我已经隔离了整整5天，我有5天没有办法睡觉。越讲越激动，前一晚被调职处分的敦睦舰队支队长陈道辉在立法院国防委员会透过电话接受质询，不断向国人和官兵家属道歉，甚至这几天自责到睡不着觉。在此我用生命保证，我绝对没有隐瞒任何疫情，我也不可能让病毒去危害我们本来就应该保护的国人。再三强调自己绝对没有隐匿疫情，但舰上官兵就诊比例相当高，更有5人出现发烧症状，舰指部却没有接获回报。有一员比较严重，他住了2天，所以我有回报，剩下4员我很诚实的报告，我并没有回报，因为医疗小组给我的建议是他们只是一般的感冒。正在隔离中的支队长接受质询，自证清白。而事前朝野间更为了是否要和舰上医官进行视讯争执不休。当事人现在不敢视讯，本来人家都讲好了，是应该要回归到第11条的规定。那除非获得他的同意的时候。为了磐石舰官兵染疫风暴，国防部长严德发、海军副司令梅家树和疾管署署长周志浩都到国会备询，针对国人和社会应该知道的真相，一一接受检验。记者林正杰、洪伟才台北报道。